卖进去就行了。啊？卖进去就行了。就是味儿大。在这儿，在这儿。等一会儿就行。臭着的。姐，你平时在哪儿住啊？我平时在那屋，正好领你过去。嗯。好了，塞着宝宝好了。哎，好吧。哎，好了，下来吧。哎，来干活了啊。这个狗是怎么残疾的？哪个捡来就是残疾的，那在外头让车压了是吗？对，撞了，撞个脊椎了。咱弟弟两个这样的呢，还有一个也是这样的，腿都没了。又爱琢磨了。我们啥时候呢？臭毛病现在要去做什么？该给他们整饭去了，没吃饭呢。来，拿水来。你吃没吃饭呢？我还没吃呢。你都吃什么呀？现在？我一般早上是邻居能给我送点吃的。啊。不知道送啥，今天我还没吃呢。快给他们整吃的。是2006年开始救助流浪狗。这个过程跟我们说一下。过程是在就是法皇纪念塔吧那块有个超市，当时吧门口有只狗，它是瘫的，后腿瘫了，也没人去管。当时我看着呢，我就把它抱走了，抱宠物院以后，它就抱那个台子上给它治病，它就哭了，跟人一样的眼泪滚下来了。从那以后我开始救助它们。第二条狗呢，也是在建国街一个市场里救助的。当时那个小狗也是有病，后来救助越来越多的时候，最多时候病的时候，10条狗，我自己啊，就背着10条狗，前后背着兜子，就去给他们看病。就是因为这个看病救助，把我最后就是钱呢就是搞垮了。最难的时候都想过跳楼自杀，因为寻思第二天已经没有吃的了。最难的时候，那时候我自己也没有什么志愿者。后来到这个宠物院认识了宋大夫，那时候，哎呀，真是没吃。他敢赊我好几万块钱的狗粮，完了就是治病什么都赊着，最多的时候得赊5、6万块钱。而从小家里就挺好的，父亲也是报工程的，条件比较不错。就是我长大以后呢，也是参加工作，干了不少生意，也开过饭店，干过火锅，也就是后来在那个板上6楼跟我妹妹干了3个档口，每个月的收入也得几万块钱，条件是不错的。后来就因为救助他们炫进去了，到现在家人开始很反对，父母还有老公吧，还有孩子都不赞成。
我就是房子卖以后，就是搬到我姐家，我姐家也在海富，人家是房子新装修的。完了后来因为我养狗，姐给我撵出来了，我就是到处流浪嘛，带着狗属于没地方住。哎呀，家人不接受。就是对于你卖房子养狗这个事儿，当时家里边是不是闹得挺严重？对，挺严重，完了基本上都分开了。觉得你这块儿，就觉得你有没有什么特别想说的？不想说。现在住在我姐姐家里。现在在我姐姐家这个海富里的住。平时我没有时间去管着，不能提孩子这一块，提孩子我也受不了，自责，太多的自责了，对不起孩子，这么大孩子是。人都是周6、6天都跟父母在一起，可是我家儿子不行。平时我住在这儿，每天晚上睡觉搂着是了，就是到后半夜基本脸都啷起来了，呛的。早上有时候一下地都下不住，呛的就是。你现在没办法，冬天呢我也不能让他们在外头冻着呀。现在咱条件毕竟有限，屋子也少。那个小玩意儿是个双眼瞎。这个狗叫亮亮，它来的时候是眼睛让人给捅瞎了，捅瞎了就是在外头时间长，导致这个眼睛也失明了。来的时候把眼球给摘出了。亮亮，你坏这些不会说话的小东西干啥呀？太可耻了。这个都15岁了，让主人给扔到这儿了，就那个腊肠。黑色那个吗？黑色的腊肠，15，他来时候14岁，在这待了1年多了，15岁了，好了。主人为什么遗弃它呀？老人死了，儿女就不养了。这个姐来的时候就瘫痪，这也是瘫痪。他姐来的时候就是他妈妈就给他下到一个潮湿的地方，常年在那里头一个小洞里。我当时救助上，那里边呱呱是水，他根本动不了。那他现在大概是多大年纪了？他也就刚1岁吧，去年来的吧，也就刚1岁，1岁多。当时救的是个几个月的小狗。姐，你看这400多条狗，这都能认出来谁是谁吗？那基本上全能认出来。小拖布，你看那小拖布可有意思了，拖布啊，小拖布，来说那毛全沾上滴了，那哪都是，管叫拖布。这个是双腿残疾，也是在那个车压完了扔到垃圾站捡回来的。这屋的狗一般都是病狗或者咋的。听话，露露啊，听话，露露。一会儿妈给你买好吃去了啊，听话，乖。姐，你现在是免疫力强了，还是？我看你跟狗这近距离接触，你像正常人，他即使他没有什么疾病，也是受不了的。没有，我免疫力特别强。那狗咬的，你看看伤痕累累，我从来都不打疫苗。就有一次那个志愿者，拉着我去打了1次疫苗，从来都不打，这是刚咬的。经常是挨咬，有时候救狗我经常被挨咬的。
去那个救那个猫，那就活生生的给烫死了，从楼上的撇下来了。当时我们去给收的尸，我都烫熟了，心灵变态这个人。这点小狗，要不你就正常给扔外，系着塑料袋跟垃圾一样的撇下来了。这狗现在在志愿者家帮我养着呢，当时脑袋歪了，给摔歪了，这么点小狗。我还这些小动物，我被救的最惨的一只狗，你知道什么样吗？把牙全给拔下来了，就这么点小猪狗，这块全豁开了，胳膊用钳掐扁了，而且骨头全掐碎。那个狗在我这活了15天，没救活。小猪狗。姐，衣服啥的穿，可以穿吗？这衣服？对呀，买了前面也想多买东西吗？啊，我先买粮食，不知道用什么东西。买个烧鸡，买个鸭子，你自己吃啊。啊，谢谢你，谢谢啊，谢谢你们啊。说句心里话，感觉挺佩服丽姐的。像那个丽姐是，因为她以前的生活我们也都了解，她的经历我们都了解，能付出这么大的勇气来做这个事情，我们真的很佩服她。吃的帽子、吃的手套吧，就是谁需要反正就给谁的。岁数大在家就吃点。谢谢，带省挺暖和的，其实。谢谢你啊。哎，你好，问一下，您是附近的邻居还是什么？不是，我也是那个，就是微邮里头嘛，发现这个完了我就来了。我觉得他很伟大，我很感动，所以，我觉得现在社会上这样的好人真越来越少了，我们真的想尽自己一份力来帮助他们。我就看世界观和自己平时很多东西都不一样，看你怎么想。你觉得这是可以理解的，是吧？对，再说我觉得总得有一个人这样做吧，然后带动我们这些就是不能做的，然后但是还能辅助他的人，对吧？总会有一些做好事。挺伟大的，反正要是我肯定不能这样。你要是让我平时来做志愿者干活什么的行，但是如果全身心投入到这块儿，把自己家房子都卖了，然后搂着那些病狗一起睡觉，40、50个狗，我肯定是做不到。有没有笔和本儿？那拿手机给我记个数，然后那个大的多少个，小多少个，跟我总数到数。然后那个一会儿你拿黑塑料把大的装。对，对吗？对，因为我刚才看你是这么说的。咱这个其实利润是很少的，挣的就是一个手工费。就是现在这个社会越来越利益化了，人们做什么事情都是刻着自己的心来，喜欢了就养，不喜欢了就扔，责任感越来越淡，就导致了这种现象的产生。我觉得刘阿姨她就是虽然说这是一个科学的时代嘛，但是我始终相信善有善报。她以后的生活就是即使在这一世体现不出来，但她一定会有一个特别美好的结局的。就是我觉得这么做是很对的，如果以后我有机会的话，我也可能会这样做，很棒，很值得赞美的，我觉得不偏激。丽姐非常不容易，自己这么些年整这些狗，然后把自己的房子也卖了，都搭在狗身上了，所以说现在我们医院能做的就是能帮她节省一些医药费。越来越好了，尤其是今年，也希望更多人吧来关注这些流浪动物，也都献点爱心来救助他们。我不会说什么，也就是坚持，对我一定会坚持的。只要我有一口气，我就能坚持下去。真的要死了那天，我这些狗怎么办？没人去管它们，它们就会被又去流浪了都。